好，那这边的话，我把屏幕切过来一下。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讲到另外的东西，就是 LS 体验哦。那它其实属于深度学习的一块领域哦。那我这边先卖弄一下玄虚哦，我这边助教就不小心先讲一点点，之后老师还会再讲哦。好，那 LSTM 这一块是什么呢？我这边有贴了一个网址，让各位就是能够简介绍一下 LSTM 哦。那 LSTM 它其实就是一种多层感知器哦。多层感知器是什么呢？哎，其实这个讲来又很久哦。我们快速讲解，多层感知器神经它其实就像是我们人类的神经一样哦。我们人类，比如说我们要触觉这个神经好，比如说右手食指要去摸到桌子这个触觉神经好了。它这个触觉神经其实里面就含了大概像这个 input 的神经元，可能就含了比如说一个好了。这个我们毕竟不是医学，我们不知道这个到底要怎么样才是比较正确哦。假设它含了一亿个哦，那就是它有一亿个 input 嘛，对不对？那一亿个 input 之后，它会告诉你说，哎，我这个感觉好像是摸到东西，我这个感觉这个质地偏硬，我这个感觉它的是干的哦，那另外一个等等等的这些会有很多感知给你哦，感知给你之后，最后这其实就像是我们的大脑，它最后会汇集进去我们大脑，最后我们大脑会告诉你一个答案，它是桌子，这个其实就是一种类似一个感知神经的感觉哦。好，那感知神经我们很快速的告诉你说我们是想要这样做。那 LSTM 又是什么呢？LSTM 呢，其实它就是一个如果大家以前比较对金融这一块有兴趣的话，大家应该也都会有听过用 LSTM 去圈定一个 model 去做预测股票的涨跌哦。那其实 LSTM 它就是一个时间序列的预测，时间序列预测是什么呢？比如说就是股票。那因为 LSTM 最常举到的例子就是股票，虽然我这边用的不是股票，那之后老师说如果有让我再来分享股票的，好，那我们这边的话，我们继续讲 LSTM，它最常用到的就是这个股票，它的股票是什么？比如说我今天开盘价是100块，收盘价是105块，哦，那是不是今天就涨了5块钱出来？明天开盘价因为105嘛，所以它是不是会继续开盘价，可能106 maybe。然后收盘价107涨了1块出来哦，这样连续的一直一到五这样一直来哦。那我们总共收集了多久？比如说我们收集1年的资料就好。那每天都有开盘收盘嘛，然后它涨跌幅嘛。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收集了这1年的资料下来之后，它又是一只很稳定的股票，不会受到什么。我们今天就排除一切外部因素哦，大盘什么的那个后面再去考虑，排除一切因素。LSTM。它最单纯的说法就是这样子，排除一切因素，接下来就是预测明年1月1号开盘价会是多少。哦，那当然你可能只有1年资料不够，你可能要让它有3年左右资料。哦，那比如说前年开盘价1月1号是涨了5点，哦，那去年开盘价1月1号开盘价，它光盘价等等的又涨了3点，哦，那今年我来预测一下它开盘价大概涨多少，LSTM 只会告诉你。那大概就是5+3=8，80%可能哦，因为 LSTM 它跑了神经元，所以绝对算法不会是这样。但是它会告诉一件事情，它是涨的，对不对？涨几点，它也会大概告诉你。那我刚刚是一个智障人工型的预测 LSTM 给你哦，那准确 LSTM 当然它会有自己的跑法跟自己的算法，但是我在边讲解基础感理观念的时候，我会利用这个方法来跟各位做一个讲解的动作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继续看一下我们这个后面这个叫做我们的递回神经网络哦，RNN 的部分哦。因为我们的 SLSTM 它的最底层的 base 它是 RNN 的部分，所以这边还是会稍微带到 RNN 的部分哦。因为我们刚刚是说我们的神经元是不是在第一层？然后中间会告诉你，就是这些是神经，然后这些是哦酸甜苦辣哦硬的软的什么的，然后最后传到你的大脑，告诉你说这是什么。好，那递回神经又是什么呢？它其实我们在前面我是不是有讲解到一个叫做差距不实的东西？虽然观念差很多，我先说观念真的差很多，但是它其实有一个观念是什么？它会先把你第一个结果告诉你，第二个它要去做圈定的时候，他告诉你说，哦，我上一个结果它是怎样，他是不是会把这个东西
我已经去下一层哦。那这个东西也都是一样哦，权重的概念从这里出来的哦。他会把我上一层得到的结果喂进去下一层里面，你看他是不是把我第一层告诉他这件事情哦，他知道说哦这个是，比如说这要怎么讲的，比如说他这个质地是硬的哦，那他质地是硬的之后，他就会传入第二层的这个感知神经元里面，告诉他说我、哦、第一层判断的时候它是硬的，那你可以先删除掉一些软的东西了，那是不是他在第二层在做判断的时候，他是不是又可以再去判断一些东西出来哦？那来第二层判断出来之后，他会怎么夹带？他会把第一层跟第二层知道的结果再传入给第三层，这样第三层在判断它是什么东西的时候，又再多了前面两层的一些经验跟一些判断，那最后叠叠层层的一直叠上去之后，会输出最后的结果哦。那这个东西也就是我们的权重跟我们的简单的 RNN 的讲解过程哦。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再回到我们的 LSTM 哦。那我们这次要做的是什么呢？我们这次要做的东西叫做航空业它的旅客人数的预估哦。在我们这些东西呢，就只能先说这些东西在疫情前的航空业的旅游预估哦，因为毕竟在疫情后的哇，航空公司很可怕哦。对，好。那这份资料集呢，也是在 KO 上面所获得的。那这份资料集当然会是一个比较有历史的资料集哦。我有讲是那个时间序列。时间序列，对 ，L， 对对对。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要继续讲说我们这个资料集哦。那这个资料集，我记得那时候老师是有画一些图出来去分析说他那几个月是热季嘛，那这也是一样，我只是利用这张图这样画而已。它的波形变化就是，它要在这里我们会知道是热季，热季完之后又是淡季，然后慢慢的小热季，然后再慢慢达大的旺季这样子，这样呈现循环的部分。那我们从这一个循环里面会去看出来一件事情哦。它都是一个很稳定的成长性的循环，而且这个循环的月份非常雷同和相近哦。因为我有去上过另外老师的课，他的讲法是我们在做 LSTM 最重要一件事情是我们的循环的波动要是稳定性的波动，它是正成长，它就慢慢那样涨涨涨涨上去这样子。但是这时候其实 LSTM 一两年遇到一个很大的东西哦，它就叫做COVID-19 哦。COVID-19 这个例外变异实在是太强大了，强大到他把很多模型给破坏掉了。那这也就是我们 data 有趣和好玩的地方哦。好，那这就是外部变异过强了哦。那后面这边我们再来做探讨。好，那这也是一样哦。那我们 LSTM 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哦？首先第一步哦，我们在这里的时候就是产生 SY 的资料集哦。这个也是又回归到我们 machine learning 本。类似 machine learning 本身，它去产生一些 x 跟 y 的资料集哦。y 当然是旅客人数哦，那 x 就是我们的这一些 raw data 哦。好，那我们要去产生这 x y 之后呢，接下来我们会去载入一下我们的训练用的资料集哦。我们在载入完我们训练用的资料集之后，我做一件事情叫做正规化哦。那因为老师刚刚那堂课有说到资料信息的部分哦，这时候就马上用到了。我们会正规化，我会把这一个栏位介于0跟1之间哦。为什么我这样做哦？因为 LSTM 这个 model 本身，类神经网络本身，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敏感的一种神经网络哦。它可以说是比我们人去碰到火、碰到针还敏感的一种神经网络哦。你的数值只要波动的大一点点，变化大一点点，它就非常容易的去相信那个变化最大的东西。进而去把这整个 model 的准确值拉到非常低，甚至歪到非常歪哦。这个就是 CNRN 它的很好玩的特性之一，他们就非常看重那一个离群值哦。那所以说，我们为了不要让这个 model 这么的奇怪，这么去看重这些离群值，所以我会把资料拉得非常低，拉到剩下 0.0 多，0跟1之间哦。它就是从零开始到一结束嘛，所以它是0.0001几、0.0001几哦。这个方法正规化的方法，有一个方法是为了让它这个资料 outlier 降低一点点，让它这 outlier 比较正常一点点，不要让这颗过于激烈的去反映那一个 outlier 的部分，所以我才会去做正常化的部分。好，
接下来我们来做接下来第二步，当然就是切割资料。当然，因为我们这个资料都是完整资料，我们没有遗缺，所以我们就直接来做切资料哦。那这边的话就是三分之一为测试，三分之二为训练哦。那这边的话，他们就准确到 0.67 哦。那如果我有时候自己写的话，我会直接写给他 0.7 就好了哦，因为三分之一、三分之二嘛。好，那接下来呢，我们会再去产生一下我们的 SY 的资料，它的 Y 就是它下期的乘客人数嘛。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是，我们的 Y 它是一直等加变化的，就是说我们今天的乘客人数是，比如因为它要给你月份，然后 SLS 里面最重要的东西它要给月份，也有可能是年份，要看该资料是什么。给完这个之后，我们会去对应到我们的乘客人数，所以比如说我今年一月的乘客人数是300，二月乘客人数是500，那你300跟500这个值，它是对应到它下一期的乘客人数，所以我们在写程式的时候，我们要小心这一点哦，我们不要把它对应到错的歪曲了，这个很重要，因为这样对应错了 ，LSTM model 它是一个神经网络 model， 它会反应的很剧烈。好，那我们再来继续吧。我们接下来我们在做我们的 LSTM 的这一个模型的时候，我会用到的训练集，我会用到的 package 叫做 Keras 哦。那除了 scikit-learn 以外，另外一个很常被大家使用的训练集就是 Keras 的这个训练集哦。这边就有话，你看我就 import 三个 Keras 里面会用到的东西，那就是为了它其实 import 这些都是为了辅助这个 LSTM 的这个训练集哦。那我们这个 LSTM 其实就是放在我们的 Keras 的这个 library 里面，package 里面。好，那我们继续往下讲解哦。我们在放进去我们这里之后呢，我们这里会注意一件事情哦，就是在这里的时候，我们会 input ship。input ship 是什么意思呢？input ship 等于一，就是代表说，我们回到这个网页哦，代表说它要去反映说它的 output， 就是我们最后预测的时候，我们是预测一种结果出来给你，而不是预测出来两种或三种结果给你。我总不能问你说，我们一二月吧，三月要多少人？哇，你告诉我可能500，可能1000，哇，那就是两种结果，但是不是我们所希望的，所以我们这边会设定为一，让它只有一种结果出来给各位吼。好，不要加速哦。好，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把我们的 model 弄好之后，我们 model 在这一行也是最重要的 fit 的时候，我们会把 training 的 x 跟 training 的 y 放进来。那我们的 apple 我在设定在100是从100层的那个神经元里面吼。那100层的神经元其实就是什么？其实就是这里会有100层的神经元出来给各位。好，那100层的神经元出来给各位之后，我们接下来要做预测动作。所以我预测怎么下 predict 的时候，那 predict 的时候我会去预测什么？我会预测两种东西。第一种东西就是 training 的这个 x， 也就是我的训练集出来的样态是不是正确的，跟我的测试集就是它没有答案的，没有答案的它的预测是不是正确的，我会去预测这两种样态哦。好，那最后预测这两种样态之后呢，我这边使用的去判断这颗模型好坏是均范根的误差哦，那就 RMSE 哦。那 RMSE 的时候，我们就会去看它的那个，我取到小数点后的位嘛哦，去看一下它 RMSE 多少。最后我再来做画图的动作。好，那画图的动作呢，我们这里我还是要稍微提一下好了。你看嘛，我刚刚是不是在设 Apple 是100嘛，所以它有100层的神经元，所以它就是从第一层开始，然后这样一层一层往下帮你卷积的动作哦。这里是RNCN 最重要一点，它是卷积的，它在做它卷积哦。好，卷积完之后呢，它会告诉你说我 training 的 score 它的 RMSE 呢是 22.67 哦，那它的 test score 它是 49.83 哦。那之后这怎么看吼？来，接下来这张图画下来吼，我这边有看到吼，这边蓝色的部分有没有？蓝色是一整条线的部分，是它的原始数据；它的橘色的部分是它 training data 出来的数据；我的绿色的部分才是我 test data 出来的数据。也就是绿色这部分是它完全不知道的情况下，它要去判断说它后面几个月
的人数是多少。那这里我们就可以跟蓝色线来去做比较，它看它预测是不是有准哦。有一些像 LSTM 有一些做出来哦，它大概都会跟着这一个涨幅而涨，跌幅而跌哦。但是它到底跌幅程度有没有办法跟得上去？比如说像是最后面这一块，这一块它涨得非常多，它刚刚有涨，但没涨到那么多哦。那其实这就是 LSTM 的特性。因为这一块波动真的比较大，它跟前期比它波动又更大，所以 LSTM 它在撑的时候它只敢再往上再撑一点点，它不敢给你撑太多，因为它以前学到的资料它没有办法撑到那么多，所以这一块的落差有没有会看到这里至少隔了一个花束的白的落差、哦、但是我觉得在 model 解释上面这算是正常的、哦、因为我们以前的原始数据里面它涨就是没有那么凶，所以这里才会涨凶一点哦。那都可以回到原始数据跟原始的环境去看，说为什么当时乘客人数会爆多哦？那都可以再去跟，比如说公司资料一样，原来公司资料进来说，哎，为什么突然那时候接单接了那么多等等，都可以去做询问跟去做探讨的工作。好，刚刚好无电。好吧，那麻烦各位把后面这个程式码一样哈，这边改一下我们的资料集啊，在这里，这个资料集，那我是存在我的这个资料夹里面 ，OK， 好吧，那我们就今天呢，这边的就请各位就回去练习啊，或是待会你们在这边练习完再走也可以。